Hello，大家好，我是汽车机械师沧海。大家在视频当中看到这是个下支臂。有人说你这个下支臂有什么好看的啊？下支臂它确实不好看啊，但是说呢，它能要人命啊！大家看到没有？这个矿洞，这个矿量是非常大。这个东西呢，如果矿量太大的话，我们叫抽签儿。什么叫抽签儿呢？就是说它能从里面抽出来，啊，从一个变成两个。那个时候呢，就是说，就刹车呀、转向各方面全没了。非常矿洞非常的大。这个车呢，它是下支臂矿洞下支臂的球头矿洞。就底盘产生了异响，还有这个方向机的内球头呢，也产生一个矿洞。大家看到里面锈蚀的非常的严重。就是这种东西呢，它是一次性的注不了油你别想往里注油就是一次性的这是下支臂一会儿大家再看看这个内球头矿洞的有多么的厉害虽然这个车子很老但是说我们不管是开新车，还是说二手的，还是说多么老的车安全呢肯定是要放在第一位的起码呢，我们开车呢是开车，不是在玩命。视频当中就是这位车主这就是一位玩命的车主。半个月前呢，我们已经检查出他的下支臂与这个转向的内拉杆球头已经矿洞的非常厉害。当时呢，我们已经告诉他了，说这个你需要更换如果不更换呢，有可能抽签儿这两个零部件全是要命的东西不管是哪个抽签了，你的转向与刹车呢都会没有有的朋友说这和刹车有什么关系肯定是有关系的这个玩意儿一掉之后呢这个轮就会跑偏就会不听你使唤如果在马路上生拖生掰的话，就有可能把你的刹车系统刹车管各方面给你掰坏所以说呢，刹车也会没有非常的危险，可以说是极度的危险。大家看到这个是内拉杆球头矿洞的这么厉害半个月前已经告诉他了，但是他不换。你还别说他还真有数。为啥说他有数呢？今天发动机坏了他说这些你看不行的配件呢，你给我换一下吧今天呢，如果发动机不坏呢，这位司机大哥肯定是还要继续用。我都不知道他是咋想的我们新的配件已经安装完毕，大家看到我是用力搬动它呢，它是纹丝不动，这属于是正常的最危险的就是这个东西与这个横拉杆大家我们经常在马路上看到有一些车辆就是前轮劈矿就是轮呢倒在地上了基本上就是这种东西和这个横拉杆出现了问题。再就是横拉杆外面的外球头转向球头，这叫什么？这就是方向机的横拉杆横拉杆内球头这是什么呢？这是这个下支臂下支臂和这个横拉杆呢球头呢，虽然说各种各样的车形式不一样，但是说他们都有这种东西。他们唯一的共同点就是说，这个玩意儿是非常的危险按道理说，这个下支臂的球头与这个横拉杆的内球头矿洞的不应该这么大的时候就早应该给换掉了。但是呢，车主不换为了省钱不换他现在他倒是没掉快掉了大家看到这里面呢，它一旦抽出来了方向就没了，就是说我们打方向盘都不好使了就看他自己往哪里跑了，就看这个车往哪里跑了，你就打方向都不好使了。还有这个内球头，就下支臂的内球头一旦脱落这个刹车转向全没刹车转向全没。所以说这两样是非常非常危险的正常来说不应该矿洞到这么大才来更换，这是玩命，这就是玩命。所以说呢，我奉劝这些油车的朋友们自己油车的朋友们，
这个车辆啊，不论是转向还是刹车啊，转向啊，这属于转向机构，啊，这属于刹车机构，这属于刹车机构。一旦出现问题啊，及时的更换，及时的处理啊，维修，不然呢，这两样东西呢，就是说出现问题，它就不能是小事，啊，它不像发动机啊，它不像发动机，这个发动机坏了大不了啊，大不了我不开了，车停下了啊，这个是有价值的，再坏有10000块钱挡住了吧。但是说人出现问题啊，因为刹车与转向的问题，导致了人员的受伤伤亡，那可就不是钱能解决的问题了，后悔你都来不及啊。